主家说他这个冻饮料的展示柜制冷效果很差啊。现在我们检查一下，在没检查之前，我们拿这个电笔的话测试一下它漏不漏电。生命的话，这之前安全大一天。这个电笔的话，我们碰在这个接收点，用手摸一下啊。如果说这亮了绿灯，证明是安全的，可以偷碰啊。如果说亮了红灯，就证明是通了火线。金属电器外壳的话必须要可靠接地。像刚才的话，我们用的电笔测试的话也测过了，接地以后它也不带电。这里放了一个温度计，看一下里面的一个温度啊，温度是15.1度啊，温度还是不够低啊。出风口的风速达到4.5米一秒，也是 OK 的啊。我们这个冷凝器 U 型管表面的温度是50度，温度还是明显高了啊。这是它的一个压缩机，我们测一下表面的温度。达到82度，这个温度明显是很高。散热抽风的风速是2.1米一秒，感觉还是有点小。通过上面一连串的测试，冰箱外壳不带电，工作电流 OK， 蒸发器的风速 OK， 冷凝器的风速有点小。压缩机表面的温度偏高，冷凝器表面的温度偏高，证明的话它散热不好。现在我们给它清洗一下，我们拿这个222制冷剂给它冲洗一下，因为今天的话没带高压水枪。它这里条件也不允许，豆哥修空调以来搞了10几年的这个软管啊，这里已经爆浆了，照样可以用。血种冲一下啊，冲一下，这个力很大的。看老板多好，一来的话就给我拿瓶水。他这个展示柜还犯了一个最大的错误，就是这里啊没有缝隙，这个手指头塞不进去。我们的展示柜两边是要有散热的余地，两边散热。啊，它下面冷凝器的话，它也散热，后面的余热的话要靠这两边散热。但是它犯了一个最大的错误，这里面的话连一个指头塞不进去。我这边已经用这个血种给了，灰尘也退掉了。啊，我交代他，再让他把这个冰箱再挪开，大于10公分。啊，效果的话肯定比以前好。这里放了一个温度计，这个温度的话没有明显的下降，因为功率很小，里面东西放的很多，没有那么快，要等几个小时。那么呢，我这边等不起，还是让他自己的话观察。那么也有老铁说了，豆哥，你修这个冰箱收多少钱呢？你就这样给他吹一下，啊，今天的话这一单不提钱，因为是一个朋友的。这台展示柜制冷效果不好的话，处理就到此结束。